嗨嗨，我是雪莉，今天又来跟大家分享一个百年品牌。不过这个品牌是来自于意大利的阿夸迪帕玛，想知道我对他们的十款香水想法如何，就不要错过今天的影片咯。阿夸迪帕玛这个品牌呢，是来自于意大利的百年香氛品牌，它品牌是开创于1916年，天啊，真的是超级早，是由意大利男爵卡洛·蒙尼亚尼在游历了文化的中心巴黎、伦敦、纽约之后，决定要创造这个香水品牌。他创造的第一瓶香水就是克隆尼亚他们家最经典的这个古龙水版本，体现他们意大利绅士的风范。那在1950年代的时候呢，好莱坞演员应意大利电影大师的邀请来到意大利的时候，这款香水就获得了巨大的成功。后来品牌在1998年在米兰开建第一间的旗舰店之后，在巴黎、威尼斯、罗马、迈阿密等国际时尚的重镇呢，都陆陆续续的开展他们的旗舰店跟顶级 SPA 中心。2001年更正式的加入了这个奢侈的 LVMH 集团。那阿夸迪帕玛绝对是一个奢侈市场的一员。阿夸迪帕玛所有的产品都是在意大利创造的，只用最高级的材料制成，虽然有简洁的外表呢，却是以追求精致跟时尚为目标。今天会聊到的除了男士系列以外的四个系列，其中的几款最著名的香水来跟大家分享哦。那我购入的呢是他们的十支四香管，因为我把盒子丢掉，所以我把它们存在这个香氛蜡烛烧完的玻璃里面，所以大家记得香氛蜡烛烧完的时候可以把它清洗干净，当作装饰或者是想要装别的东西的用途。我个人觉得拿来当试香管的收纳是非常的方便哦。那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试香管是非常的用心，各种颜色告诉你他们属于不同的系列。一开始要来介绍的系列是他们最经典的克隆尼亚这个系列。第一款呢就是这个克隆尼亚古龙水。这个克隆尼亚古龙水呢，开出就是柠檬皮的酸涩感非常的突出，背后还有着薰衣草、玫瑰跟马鞭草的香气。我觉得这里的马鞭草是非常明确的，所以那种酸涩感非常的明显。一个小时后呢，香味转变了，变成那种皂香，非常干净的皂香，非常像你刚洗完澡身上残留的肥皂的味道，是传统的肥皂，不是沐浴乳哦。真的有一种你刚从高级的饭店洗完澡身上会带着那种高级的皂香，非常的高级耶，很高级，很有品味的味道，我还蛮喜欢这个转变的。虽然前调的酸涩感是比较冲突，但一个小时之后转变成皂香的时候，那个味道真的是太美妙了。如果你很喜欢皂香的朋友，这一款一定要去尝试看看哦。紧接着第二款克罗尼亚系列呢，我们来介绍克罗尼亚风度古龙水。你看他们这个试香管是不是做得很可爱，就是连包装都很用心，这种绿色的包装符合他们的正品香水，非常的棒。那这一款香气呢，它跟经典版呢的呈现是非常不一样。刚刚在第一款经典版有讲过，它的开出是很酸涩的，马鞭草的气味、柠檬的气味的酸涩感是非常明显，这一款并没有，让你觉得它是一个温柔的柠檬，带有甜味的柠檬。那一个小时之后呢，它会转变为干净的麝香为主，加上一点点的甜味跟一点点干净的土壤香气。我觉得比起经典款呢，克罗尼亚风度古龙水更想要给你营造一种微体香的感觉。所以呢，如果你喜欢微体香，你选风度古龙水；如果你喜欢皂感跟我一样比较多一点的呢，那你就选它的经典版。两款都非常棒，给你当做参考咯。接下来是他们的格调系列，你看也是很符合他们的香水正品啊，非常的漂亮。第一款我们来聊到他们的是橡木，这一款以木质调为主打的香气，开出依旧是他们家非常经典的柑橘调，柠檬加零零香豆，很清新又香甜，
非常的神奇耶。这个甜味呢，在柠檬的衬托之下，完全不会让你觉得有任何的负担感。太甜的味道的时候会给人家一种甜食美食感，这里的甜味完全不会给你这样子的负担感。之后雪松的气味就会飘散出来，那雪松的清新木头香味会增加了这个香水的层次。虽然甜味依旧还是非常的明确，一个小时之后呢，甜味依旧非常清晰，加上这淡淡的雪松还有广藿香的加入，会增添那种男性化中性化的感觉。虽然整体的香气都是甜甜的木头香气，但是这淡淡的甜味一点都不负担，一点都不甜腻，我觉得是一个男生女生穿起来都非常可以的一个香气，让人家觉得你既沉稳又高雅的一个味道哦。下一款是格调系列的清幽，这个味道，这个味道呢，开出我就好喜欢呢，真的是中秋节的柚子哎，这个水分感是有的，大家吃过柚子就知道，柚子不是那种水分果汁非常充沛的那种，这里完完整整呈现出柚子会有的水分感，就是那种果肉比较扎实的水分感，香甜呢也是恰到好处。柚子这个水果对我来讲一直都不算是特别的香甜，这里的清柚完整的呈现那个感觉，不会太过于多汁，也不会太过于香甜，非常的柚子，那个绿色的皮，黄色却不带太多水分感的果肉，超级还原。这个香味除了柚子的神还原之外，还会带有一点点紫罗兰叶跟含羞草的绿意，真的超级好闻。一闻呢，就会让我觉得非常的有春夏天的感觉，春夏天非常适合穿起来的味道。一个小时后呢，依旧是柚子的香气，加上刚刚的绿意的味道，非常的好闻。越往后呢，虽然甜味会越来越重，但是我又可以开始感觉到略略背景散发出来的那种花椒的刺激感，综合了这个甜味，从头到尾都非常的棒，清新不落俗套，我很喜欢哦。格调系列聊完了，接下来我们要聊什么？他们家最出名的，看到包装就知道，蓝色地中海系列。既然是地中海，第一个想法是什么？我觉得就是那种度假海边棕榈树，坐在沙滩喝起清凉的饮料，度假的氛围，我告诉你，他们非常有那个氛围哦。第一款来介绍的是卡布里香橙，这个味道开出最明显的是橘子，那种橘色多汁果肉的香甜非常的突出，外加这淡淡的柠檬香气，这里的柠檬呢酸却不会苦涩，超级夏天，我一闻到就很想去度假。尤其我们大家因为 COVID 的关系已经被困在家里非常久，所以这款香气真的让你有度假的感觉，应该是说它让你超想去地中海度假的。那这个柠檬的香气呢，会在两个小时后淡去，剩下的这种香甜的橘子味道，但是这个香甜的橘子味会慢慢转变成甜点的甜味，从头到尾都非常的香甜，只是从橘子的香甜转换成甜点的香甜，但是转换成甜点的香甜的时候呢，却一点都不厚重哦，依旧带着夏日的感觉，非常的甜美，微微的甜，非常适合夏天。这个香气呢，对我来讲三调变化比较不大，但是非常有那种阳光感、度假风情的感觉。喜欢甜甜的柑橘调，这一款试起来。第二款来介绍无花果三巨头之一的阿玛尔菲无花果，这个香气，这个香气呢超适合你恨花香调，超爱绿意，超爱木质调，这一款你的首选。这一款开出呢就是那种大树树枝的枝叶的那种苦涩感，然后加上无花果叶的绿意跟非常些微的甜，这里的甜超级超级淡，它主要呢是一个枝叶的苦涩感，加上无花果叶的绿意，非常的绿色，没有花，只有树木跟树叶的感觉，无花果树无花果叶的味道好明显啊，这个绿色中带有苦涩的香气，非常的棒。四个小时后呢，这个气味会转换成超级好闻的雪松，加上些微带有甜味的安息香的味道，从开出到收结
都很棒。如果你是非常喜欢绿意的，带有一点苦涩的味道，无花果树的味道，无花果叶的味道是你喜欢的味道，这款香气绝对是你的首选。尤其你讨厌花香调的，这款一点点花香都没有，你会非常喜欢哦。接下来第三款蓝色地中海系列的叫做列帕纳加加州贵，这一款香水，这一款香水呢，似乎是在他们家算是非常出名的一款蓝色地中海系列吧。这一款一开出呢，就是柠檬的香气非常明确，可是它很像是整颗柠檬刚从树上被采下来的味道，渐渐的这个香气背后开始散发出泥土跟土壤的香气，还有绿色的树枝树叶的香气。在我身上呢，有一个很隐约但我不太喜欢的塑胶味。总之我个人的体质呢，跟柑橘调是需要一个化学作用的，那这一款跟我的化学作用没有特别大。虽然它非常好闻，它是柠檬的香气加上树枝树叶泥土感，是不是超级清凉超级夏天的，可是在我身上那微微的塑胶感呢，我真的不太喜欢。虽然这个塑胶感在2到3个小时后它就会消失不见，整体呢是一个非常不会过甜的甜味加上柑橘调的酸涩，但是因为我个人的关系，这一款呢真的爱不起来，那个塑胶感很干扰我。但是各位一定要试在身上，因为这是我的体质，很容易让柑橘调在我身上呈现出一个比较神奇的化学作用，所以我还是推荐你试试看，因为这一款在他们家真的非常热卖哦。这种不会过甜的香调呢，加上这种柑橘皮的酸涩跟绿意感，我想喜欢柑橘调的人绝对拒绝不了吧。最后一款第四款的蓝色地中海系列，我们来聊到他们的这个叫做托斯卡纳丝柏这个香水。这个香水非常的不一样哦，它一开出就是八角茴香那种东方感很重，但我觉得有一点让我想到我以为我在做料理。你们知道亚洲菜嘛，常常会加入很多新香料，它给我那种感觉。这个背后呢还会带有一丝的懒香脂的那种脂肪肥厚的那种甜味的感觉，超级东方欸。我并不觉得它很夏天，我觉得是这个系列中很不一样的香气。它会一直维持这个香气直到4个小时之后，它会加入那种谷物的粉尘感。大家如果去过谷仓，那种他们包起来的那种玉米啊或什么，会有一种粉粉的味道在空气中，它非常有那个味道。4个小时之后呢，就会转变成这种谷物的粉尘感加上懒香脂的甜味跟减弱的八角香气。从头到尾呢，我觉得这一款都是一个八角香气非常突出的一款。我会感觉呢，与其它摆在蓝色地中海系列中，我觉得会是比较突兀的一款，因为它并不会让我觉得很夏天，它反而让我会觉得有一点秋冬的感觉，因为它东方感很重。不过这是我个人的想法啦，给你当做参考咯。最后两款来到他们的高贵系列，第一款来介绍的呢是高贵玫瑰。你看粉红色的头意识了它是玫瑰，可是呢这一款香气呢我觉得非常的特别，它开出依旧是他们家最经典的很会用的柑橘调，橘子加上佛手柑的香气，马上给你营造一种清新甜美的气质，紧接着玫瑰的香气就会飘散出来。可是因为柑橘调橘子跟佛手柑的加入，让这整体的玫瑰香气更年轻了，更有活力，非常的不甜腻。一个半小时之后呢，充满清新的白花铃兰就会加入了这个玫瑰香气，让这整个香气呢非常有一种早晨花园的这种清新感。这座花园绝对是人家细心培养又专人修缮的一座美丽高级花园，非常高贵的玫瑰味道。你喜欢玫瑰的香气，也喜欢铃兰带给你那种清新感呢，这款香气非常不错，试起来哦。接着来到今天的最后一款高贵木兰这个香气。我非常喜欢木兰，因为我觉得木兰花总是给人家一种清新感，但这款香水呢跟我想象跟它名字呈现的我觉得是相当不一样。它一开出是一个非常香甜的味道，仔细一闻呢，其实它是一个柠檬加上白花馥郁感非常浓厚的晚香玉茉莉，最后才有玫瑰的香气。
一点玉兰感都没有啊，反而是这种非常香甜的味道。那这里的柠檬呢，是不酸也不涩，它是一个带有柑橘调的清香，非常像你进入了一个柠檬果园的感觉。所以这个柠檬呢，是挂在树上飘散出来那种淡淡的柑橘香气。它明明是玉兰，可是我觉得这一款香气比高贵玫瑰还玫瑰。一个半小时之后，它就是一个以玫瑰花香气，清甜的玫瑰花香气为主的香调。白花呢，晚香与茉莉都会在这里变得非常的淡。最后呢，虽然会与那种玉兰花的清新做收结，可是它的中间的主角呢，却是一个以玫瑰花香气为主的香气。所以呢，如果你很喜欢玫瑰花，希望以玫瑰花为主打的呢，可能这一款会出乎意料的，还蛮符合你的咯。以上就是帕马尔之水十款香水的不客观心得分享啦。我必须说，我在尝试他们家的香水，第一次呢并没有很惊艳，因为柑橘调的香水呢，我觉得它不会让你一开出就会觉得很特别，你会觉得很好闻啊，但好像就这样。但是第二次闻完全相反，不一样了。他们家呢，真真实实的也是一个柑橘调的高手。所以你如果从前面听到现在，你就可以发现我形容了他们家非常多柑橘调，可是他们会呈现出柑橘调非常多元的面向。他们家的柑橘调一点也不单调，一点也不无聊，而且他们在调制的过程中也不会让你觉得他柑橘用的太过头，过酸过苦过涩都不会让你有这样的感觉。它搭配起来是一个非常平衡，真的提升了他们整个香水的味道。每一款清新好闻又各有特色，真的每一款香水都有一种高贵的感觉，让你觉得你在一个高级度假村的感觉，要么海滩沙滩日光浴，要么就是那种专门由专人修缮的那种高级美丽的花园，低调高贵典雅，一点也不俗气，真的不会让你闻到的时候觉得超级普通啊，我不想花钱买这个香水，完全不会有这种感觉。持香扩香也完全 OK， 各种浓度从古龙水到淡香精都是六个小时在我身上非常过关。这十款香水我最推荐的是哪个，我最喜爱的是哪个呢？我跟你说，我选不出来，这十款香气我真的都觉得很棒。你如果喜欢特别哪一个香材呢，在我刚刚形容的过程中你就去试就对了，并没有任何一个我觉得非常雷的香水。但是呢，根据我个人的喜好，我个人最最最喜欢的呢是清幽。因为我试到今年目前为止呢，还没试过柚子香水嘛，尤其这一款清柚呢，真的非常还原我们中秋节会吃的柚子的味道，那种略带水分的果肉，黄色的果肉，柚子皮的一点点酸涩，太还原了，不选它还能选谁呢？真的很棒的香气。但是我说过，他们整个十款香气我觉得都很棒。克罗尼亚系列呢，经典款我非常喜欢它一个小时后透露出来的皂感，那高级饭店的肥皂洗完澡身上散发出来的味道，让你整个人真的是太高级了，我太爱了。那风度版的前调我非常喜欢，这种柑橘调的开出，可是却一点都不会让你觉得非常的刺激，非常的醒脑，那种有一点点觉得哇哦太醒脑太刺激， No， 它是很温柔的酸涩的柠檬柑橘调的开出，非常的喜欢。蓝色地中海系列呢，就是一秒钟度假起来啊，看你喜欢哪种，你喜欢香甜的，你选卡布里香橙，选帕纳里加州桂。你喜欢绿意的吗？阿玛尔菲无花果是你的首选。喜欢东方调的吗？波斯卡纳呢，应该会是你的选择哦。高贵系列真的很高贵，两款都是那种高级经过专人细心栽培的花园会散发出来的味道，两款都很棒，看你喜欢哪种香气咯。喜欢花香气的朋友，这两款高贵系列的花香气香水绝对要试起来哦。总而言之呢，这个品牌真的很可以，你喜欢柑橘调的朋友，他们家真的也是一款柑橘调的高手，你一定要找机会去闻闻和体验他们家各式各样不一样的柑橘调，我相信应该会让你觉得相当不错哦。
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啦，你用过他们家的香水吗？喜欢他们家的香气吗？都欢迎你留言告诉我哦。喜欢我的影片订阅按赞分享还要追踪我的 IG 哦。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啦，拜拜。